还好挂钩勾住了石头，两人这才没有掉入万米深渊。就在这时，男人发现挂钩就快坚持不住了，随即对着下面匪徒的脸上猛踹。因为此时的绳子下面还挂着一架直升机，很快在直升机的拉扯下，挂钩开始要坚持不住。男人见状赶紧放开了绳子，开始徒手往悬崖上爬去。匪徒见状也开始往上爬，眼看匪徒越来越近，男人也加快了往上爬的速度。还不等两人反应过来，眼看匪徒就要爬上来，男人灵机一动，做出了一个大胆的决定，这下就有好戏看了。